全民打秀，笑笑笑笑全军笑。第一个是李毅大姐姐。嗨，小朋友。好，第二个是曲艺姐姐。第三个是云溪姐姐。夏云溪，夏云溪。第四个是李芳姐姐。等一下，有没有发现教练刚介绍一个人，只有一个人的姐姐的大。就云溪大姐姐，我是大姐姐，大姐姐好不好？哎，各位小朋友好，各位小朋友好，你看过我？曲艺球是哪一队的？那个乐天的。啊！选哪个球员？陈晨威，陈晨威，大家都喜欢陈晨威。哎，那我们来教你们跳陈晨威的应援，我这样子你们就可以帮陈晨威应援。陈晨威哦，陈晨威，陈晨威，不怕陈晨威。好了，一起起来，一起跳，交叉往前踩。来，我们一起跳陈晨威哦。然后你刚没有想到我们会，然后屁股先往前，往前一、二、三，主教练，主教练，很好，加上口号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全军笑，好，那教练今天这样子，我们已经分好队了嘛。是。那我们今天要怎么开始训练？那个，因为你刚好穿球衣，对。对，所以麻烦陈夏穿这边球衣的，就是这边这边。好，我跟他们对，大姐姐跟小姐姐，然后这边的小朋友是偏小。对，真的、哦，那大部分是落在二三四，然后就是五六年级，四五六。哦，你们这队是比较多人呢、啊？对，有，哦有，练。等一下，东西全部定位。马信要进去，然后打击的东西要进去，然后那个垒包现在已经定位了。那你们的手套、球，我们等一下软式球出来就好，然后硬式球进去里面。然后硬式的棒子跟软式的棒子都拿进去，然后拿一支软式棒子放在这边。